每当这个声音响起，大家就知道该坐下来看 Netflix 的电影和影集了。Netflix 开头的音效虽然不到3秒钟，但是却深深的烙印在它2亿多位用户还有寄生虫的记忆当中，也是全世界最成功的音乐商标。所以今天就来了解一下它背后的有趣故事吧。Netflix 经典的开场音效在2015年初次上线，但在上线前可是花了整整1年的时间设计，而它背后的大功臣就是 Netflix 的产品副总裁、影像制作人出身的 Todd Yellin。The thinking was, shouldn't we have a sound that when you hear that, it makes you think of, wow, I'm about to get a treat. I'm about to get an amazing story that's very relevant to me. And that's most importantly, cinematic in my home.于是 Todd 找上了曾荣获奥斯卡的声音大师，参与《英雄本色》、《神鬼猎人》和《饥饿游戏》等大片的 Lon Bender。Todd 表示，他希望成品能简短、有趣，而且给人看电影的期待感。尽管过去已经有非常多著名的电影开场音效，像是迪士尼、20th Century Fox，或是 MGM 米高梅影业的狮吼，但这些都是在戏院里播放的。观众们特别空出了时间来到电影院，付了门票，买了爆米花，所以这些比较长的开场音乐能够堆叠观众的期待感，开启一个独一无二的剧院体验。但是 Netflix 是一个线上串流服务，没有耐心的观众只想要 click and play， 随点即放，不合胃口就要马上换片。这种长长的音效只会让观众觉得浪费时间。Todd Yellin 和 Lon Bender 不眠不休的视听素材，像是电脑开机的声音，和实际念出品牌的厂商，但没有一个符合 Todd 的期待。他希望 Netflix 的声音能够和这些科技电脑公司做出区隔，有独特的趣味感，同时又要能搭配平台上各种不同的电影而不违和。于是 Lon 试遍了各种声音，像是开启的门、时间滴答作响、音乐盒、奇怪的乐器，甚至是拍摄电影的声音。最终挑出了几个选手，像是 Todd 本人相当喜爱的海洋泡泡声，和我们现在听到的 Ta-dum。只是最初的版本声音比较干，而且最后还有一声奇怪的山羊叫。Todd 表示，他认为山羊叫有一种怪诞的趣味。为了选出最后的优胜者， Todd 决定交由观众来决定，但他并没有列出所有的选手来投票多数决，而是将这些选手分配给多组观众，让每一组观众只试听一个音效，也不告诉他们用途，就请他们列出音效给他们的感觉关键字。结果出炉， Todd 曾经喜爱的海洋泡泡得到了像是放松、好奇等等关键字，不过最多的是疑惑。至于 Ta-dum 的声音则获得了戏剧感、有趣、开始、简短等等关键字。回到家里， Todd 想到他肩负着上亿观众的期待，于是找来10岁的女儿 Samara 来做最后裁决。没有想到听完了前5名的选手， Samara 毫无迟疑地选了 Ta-dum， 看来胜负已经很明显了。不过到底音乐大师 Lon Bender 是怎么做出这个 Ta-dum 的，又是取样了什么物品或乐器呢？其实这是 Lon 用他手上的婚戒敲打壁橱的声音，最后再用电脑软体加上一个深沉的慢速 anvil sound， 就是铁针的声音，最后再来点气音的小冲击，便完成了雏形。不知道你现在一天平均会听到这个音效几次呢？1次、5次，还是你有选片障碍听了20几次呢？在底下留言告诉我哦。